Yes。好，你要玩哪一个啊？宝宝来找茬第一关，哪里一样？太阳、云、螃蟹，已经按螃蟹了。还有哪里？还有雨伞的颜色。还有眼睛，恭喜第二关，后照镜、热气球，还有海鸥，还有哦，小花你有看到，还有呢？耶、yeah, ，第三关，苹果、蜜蜂跟耳朵，还有呢？哦，这么小你也看得到。第四关，好快！这一关是雪人的，而这个雪人呢，他鼻子竟然有一个是尖尖，一个是圆。在冰天雪地的情况下，熊猫跟雪人在拍合照呢。第五关，好，宝宝们现在在马路上，而且刚好一台蓝色，一台红色的呢，天空有彩虹哦，而且远方竟然有一只小小只的金鱼被妹妹发现了。那是金鱼。嗯，那是金鱼，你还差两个。小花跟白云，第五关应该是玩好回来吃饭的，而且桌上满满的大餐哦，一个鱼一个虾，下面那只小猫咪看起来很想要吃的样子哎，对不对？可，你已经找到三个了，那菜有没有不一样呢？哦，真的耶。那还有什么不一样呢？我们来找找看，小猫有没有不一样呢？没有。有啊，它的尾巴不一样。第七关，宝宝来教大家认识水果。第一个是樱桃，第二个是火龙果，第三个是一个是柠檬，另外一个不知道是像什么呢？还有樱桃。还有哪里不一样呢？他是在草地上面教大家的哟。总共找到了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还有小花。Hello。还有一个什么，爸爸帮你找找看好不好？还有眼睛下面那边，眼睛呢？眼睛下面有一个红红的地方，有没有看到？在熊猫的眼睛下面一点点。哦，找到了。好了，那我们今天玩到这边就好了，好不好？最后要说什么？谢谢大家，拜拜。看这边。